If I had to live my life without you near me, the days would all be empty. The nights would seem so long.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Mimi, happy birthday to you. 快点，二十多个，你今年几岁？快点啊！24岁吧，24岁。面对他讲就可以了啊！不要看我们的。就是我答应，就是在未来日子里会一直的照顾你，然后不管什么事情，我们都要沟通妥协，然后希望好好照顾你，让你每天开心。然后睡前，睡前抱住你，每天跟你说晚安。最重要的话，最重要的话，没有，还没有，他就这样而已啊！我原来都没有想到。喂喂，等一下，如果让我的爱情设一个什么期限？如果非要在这份爱情上加上一个期限，我希望它是一万年。哎，重要的字，快点，快点，那句话，那句话，就愿意嫁给我吗？哎，真是很有意思，真的。
哎，陈建明，恭喜你啊！恭喜你啊！哎，恭喜恭喜恭喜啊！哎、恭喜啊！恭喜啊！恭喜！恭喜你！恭喜你！成功了吗？恭喜啊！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你求婚成功！祝你们百年好合，有结同心，早生贵子。而且你孩子出来一定还是要用我的。等着喝你们的喜酒。等着做兄弟，兄弟的红包记得你要包大点。Hello， 然后快生孩子给我们做干妈。哎呦，你是丢买来的？八个，我是干妈二，我是干妈三。Hello， Hello， 一萍，一萍，我们全部都希望你可以跟建明幸幸福福，一直走下去。还有建明先生，记得不可以欺负玉萍，因为你欺负玉萍，你就完蛋了。小心哈，要照顾好他。对，玉萍，我们真的很为你开心。恭喜！咚，今天你要嫁给他了，今天你要嫁给他了。想不到建明先生那么心急，快点想要把玉萍娶回家。还是要祝福你们幸福快乐，婚姻美满，要一定要互相照顾彼此哦。然后我知道建明一定会好好把玉萍照顾好的，所以你要放心把自己交给他哦。祝你们幸福美满，今天你要嫁给他啦，今天你要嫁给他啦。终于等到了建明，在这里祝你们早生贵子。如果建明你对玉萍不好，然后阿宝身体会感觉到，到时你就死定了。OK， 拜拜。OK， 建明一萍，恭喜你们！恭喜恭喜 ！OK， 祝你们哈、哦、就要白头偕老哦，早生贵子，就这样子哦哈、哦。然后接下来你们就要走更长的路了啊、哦，然后就要不要像那个这样哦哈、哦。哪个？哪个喽？不要跟他讲，你们猜猜看啦、啊、哈。OK， 拜拜拜拜。祝建明一萍新婚快乐，也恭喜建明终于娶得美人归啊！现在后面我后面那三尊就是我们的三圣殿，而建明希望你在这三尊佛面前发誓啊，会一对一萍很好，不然你会得到我的服务了。恭喜恭喜！哎，建明跟陈一萍，恭喜你们啊，永结同生，早生贵子啊！恭喜恭喜恭喜！恩恩爱爱啊！恩恩爱啊！珍惜彼此啊！珍惜彼此啊！恭喜哦，拜拜！恭喜啊，拜拜！太短了。哎，萍，你记不记得半年前我有跟你演过一段戏？就是哦，我就跟你讲，萍啊，我的戒指哦，左手跟右手的 size 不一样哎，然后你就不相信，你就 try 咯。就这样套下左手，套下右手，然后你就讲，哎，是哎，我的也是不一样大小哎，然后你就这样被我骗了，就被我试到那个戒指的 size 小，其实是建明叫我给你 try 的啦，因为他要知道你的手指的 size， 然后他半年前这样就已经开始在准备了咯。所以这次希望你们以后会互相扶持哦，然后祝你们永远幸福。阿平、建明，祝你们永远相爱，百年好合，恭喜恭喜！ Hello， 大家好，今天是我哥哥跟一平的好日子，因为我哥哥要跟一平求婚了，我要祝我哥哥能求婚成功，顺顺利利。我来这边也祝大哥求婚成功，然后结婚过后永结同心，百年好合，恩恩爱爱，然后赶快生几个 baby 给安迪安哥玩。嗯，我哥哥是个好男人哦，不用想这么多了，只要说 yes， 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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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
恭喜大爷，贺喜不仁，恭喜孙建明求婚成功，取得美人归。孙建明虽然不是一个非常浪漫的男人，可是他一定是最贴心、最用心的男人。嗯，他睡前的时候还会一定会抱住你，跟你说老婆我爱你。不过假如你们吵架的话，千万不要回来找我们哦，因为一旦出售是不退还。最后我想要祝我的大哥大嫂以后的生活幸福美满，白白胖胖。